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打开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视频号，并且添加关注。每天晚上8点到10点呢，我们会开通直播，我们的导师都会在线帮您答疑解惑，欢迎大家和我们连麦。那接下来呢，一起来认识我们今天来到节目的强大的情感疗愈团成员，欢迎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青年作家文静儿，希望我们都能够在缘分里面遇见真爱。大家好，我是曲伟。恋爱可以冲动，但婚姻必须清醒。大家好，我是莎娜。谈恋爱的时候呢，我们是和一个人的优点在谈情说爱；但是结婚之后，我们是和一个人的缺点在柴米油盐。大家好，我是心理咨询师西大。好的爱情不光要彼此尊重，更要学会提供情绪价值。大家好，我是吕阳。关于爱情，我想说，这世间从来都没有完美爱人，但是一定会有完美的爱情。好，谢谢各位老师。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掌声有请今天来到节目组求助的2组嘉宾登场，欢迎他们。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小鹏25岁，来自黑龙江，家具厂工人；小李25岁，来自河北，家具厂工人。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呢？你们的感情现在处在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我为了他跟家里闹僵了，跟了他7年，一直吃苦，从没享过福。他还拿我越来越不当回事了。他以前总夸我帅，还特别包容我，现在是他着急结婚，还总扯我后腿。你们来这的诉求是什么？他现在跟我在一块儿像个大爷一样，让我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将就着跟他过。我觉得我选错了人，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我们都在一起风风雨雨7年了，我以前也做过很多感天动地的事情，我希望以后我们还能好好过下去。这是为了自己的男朋友跟家里闹掰了是吗？我们俩现在在一起7年了，当时我父母就不同意，然后他也一直都没有见过我父母，我父母就觉得我和他在一起吃苦受罪的，然后他学历也不高，然后工作还不稳定，还没有钱，然后就让我和他分手，然后我就不和他分手。我妈妈就说，那你看上他啥了？这个男的他到底有什么值得你爱的？我就说，我刚开始认识他的时候，他长得特别帅，我就是喜欢他帅。你们不知道，他现在跟以前长得根本都不一样，以前又瘦又白的，在我心里就感觉像是月亮一样，就散发着光芒，我就喜欢他。他现在没以前帅了是吗？对，我觉得他没以前帅了，我觉得可能是我给他的滤镜现在没了吧。我妈妈就一直劝我和他分开，我实在是受不了了，我根本就不想和他分开。然后我就从家里走了。跟爸妈一直都没有联系是吗？他们现在也不理我了，然后我就再也不和他们说话了。中间过年的时候呢？没有。那你在哪儿过的年啊？我在外面自己过的。他呢？他回家和他爸妈在一起过的。没带你回他家过年啊？没有。他们家里人知道你的存在吗？知道，就是因为我当时在外面上班，然后我还要加班，所以我自己一个人在外面过的年，然后他自己回家了，但当时都没有陪我。男生你咋想的呀？那女孩为了你都跟家里闹掰了，那过年你咋不管人家一下呢？过年本身打算是我俩过的嘛，然后挺想回家的嘛。那你可以带着他就觉得他爸爸一直不在家，只有过年才能回来，他想回去陪他父母，我也想回去陪我父母啊，他怎么不想想我呀？你现在还在跟他讨论结婚的事儿吗？对呀，我现在还在讨论结婚的事儿。我现在就是我想和他结婚，然后他还跟我提条件，他现在想把他家里的那个房贷还完了，然后再结婚。我不是非得还完啊，我是想还一部分，最近这2年能攒下点钱还一部分。他每次都说最近这2年，他都已经说了无数遍了，我一直都没有看到过表现，任何表现都没有。你除了觉得说要还完房贷才能结婚，还有什么？就是我想着让他家里人也同意，这结婚的时候大家都在一起多热闹啊！对，他还要征得我家里人的同意，但是我妈妈都已经和我闹翻了，我都和他私奔了，还怎么征得同意啊？我自己同意不就行了吗？那你家里人也没见过我呀吗？不也是吗？
那他们都不想见你，你有什么可见的呀？见我万一会同意呢？我怎么好好说说你嘛？爸妈都没见过他，怎么就能不同意呢？就是各方面都不太满意。不是你不是说然后就帅吗？你爸妈那我妈说了，帅不能当饭吃啊。那你们见见他，说不定还有别的优点的呀。不太想让他们见面，因为我妈这个人她就是比较直来直去的，然后我怕太打击她了。毕竟我们俩之间的差距也挺大，家庭之间的差距也挺大。说差距是什么？差距就是我起码是本科学历吧，然后他高中都没毕业，我们俩交流沟通都不一样。最主要的是他家里没钱，我家里最起码能小康似的富裕一点，想买啥买啥。我妈就觉得他什么了呢？我就看上他帅了，这除了颜值之外，没有其他任何优点。他对我也挺好的。我们俩不是网恋嘛，然后他以前我上大学，然后他就提前1个月去我大学旁边去找工作，就为了能在大学的时候陪着我。当时人生地不熟的，他也第一次去，然后他都不知道找什么工作，他就想陪着我，然后就去食堂找了一份打饭的工作。我当时特别感动。那现在呢？现在他对我太不好了，我现在不就想和他结婚，对吧？然后我就寻思着，那我和家里人都闹掰了，那我就给自己攒点钱备一份嫁妆。然后我寻思着，我手里也没有多少钱，我以前在药房上班攒了5万块，我就说那我赔辆车吧。我们俩也没有车，有着代步，现在也能开。我们俩去看了一辆10万块钱的车，我一共就有5万，我不想贷款，我不想当车奴，我也不想当房奴。然后我就说，那你再给我出2万，剩下我自己想办法。他连跟他家里商量都不商量，当时就跟我说不行。那我是不想让我家里花钱呢。那算了，那我自己全贷款买了。他可倒好，他现在跟个大爷一样，我在那儿开车，然后他往副驾驶一躺，出去玩回老家都是我开车，他什么都不管，连油都不加。这个婚都没说要结，你这买什么嫁妆呢？我想结，有了嫁妆了，那彩礼是不是也得要啊？对呀，然后我跟他说，我现在也指望不上他，我让他出2万块钱他都不商量。我就寻思，那我跟我未来婆婆说一下吧，她还挺通情达理的。快说说婆婆的什么态度？然后婆婆说，16万8行，家里确实拿不行。出来，要是能拿出来的话，房贷都不至于贷了吧？那你对吧？妈妈为什么同意呢？我妈肯定是哪儿都借嘛，凑呗，那先答应她呗。我的意思就是这2年先还完房贷，我俩以后的压力会小点。那还完房贷不更没有彩礼钱了吗？这个彩礼钱完全是她要的嘛，最主要的现在就是还房贷嘛。按照你的意思，是不是不应该要彩礼？我有了肯定会给呀，我要有100万，肯定不差他这16万8嘛，对吧？男生现在工作怎么样啊？现在在家具厂上班嘛。你们俩是同事是吗？对，现在在一起呢。之前不在一起是吗？对，之前他在药房上班，我还在这上班。那你每月方便说多少钱吗？6、7千吧。然后你房贷欠了多少？30多万嘛。你是准备还完这个房贷之后再谈婚论嫁？不是还完，打算还个10万或者15万。最近这2年，他要去学人家去创业去。那我不是也为了咱俩的以后吗？我去大老远的，我去学鱿鱼去，我去回来卖。大热的天儿，从早干到晚，备货什么的，那么大的桶水，我一天都得喝2、3桶。我也遭不少罪，虽然最后没挣着钱吧，那也不是我想。他不挣钱，他还赔钱了。那也不是我想的呀。赔了3、4万，本来都没什么钱。我也不想赔嘛。你特着急让他赶紧还完房贷好娶你是吧？是挺着急的。我现在身边的人都结婚了，然后我也想结婚，然后我觉得他对我挺好的，然后我也看上他长得挺帅的。不是，姑娘，他现在对你还好吗？他现在对我不好了，但是他总会对我好，他有对我好的时候，他肯定以后也会对我好。守着过去的那个好回忆过日子是吗？那我也能回忆，我看着他长得帅，我也能回忆。那这么帅的男孩，这个就是不是得看得紧点啊？他那别的女孩是不是也得觉得他帅啊？是啊，然后他就卖完鱿鱼了之后赔了之后，他就去找了家具厂的工作，然后我还在药房上班。他们厂子里有一个女同事要追他。哎呦。然后呢，他还挺好，他跟我说了，最主要的是我不放心呐。他以前有过前科，他以前就和一个
女老板，那我然后一个不跟你离了婚说了带娃的吗？。我都跟你说了，那不就是开玩笑吗？什么那也没开玩什么呀笑啊！离了婚带个孩子，他们俩一起上班下班，然后一起吃饭，那还开玩有什么呀？笑那顺道嘛，上班一起顺道嘛。什么顺道啊？根本就不顺道。那会儿是他都跟你顺道，跟别人就不顺道。那会儿是跟你谈恋爱的时候，还跟别的女的有跟我谈恋爱的时候，哦，那老板还跟别的顺道女的有嘛那个关系啊？跟老板关系好吗？他跟老板，哦，他们老板也觉得他帅哈。我就认为他们老板觉得他帅。那哦什么都没有啊，那这只是你自己想的嘛。什么都是我自己想的，根本就不是我自己想的。要不是因为我发现的早，我就觉得他估计都和那老板在一起了。对呀，那老板啥也不要嘛，彩礼也说的不要就是啊，对呀，还能帮人还那都单房贷。纯的老板和员工好吗？什么都没有。然后哎那你我就觉得我实在是有点不放心。啊那你必须得结了看着他去婚你就放心不是了？结了婚我放心了，最起码别人抢不走他，他是属于我自己一个人的。还有小三儿呢，你忘了吗？就是啊，快说说那个他那女同事，他那女同事后来我不是去了吗？后来我去找他去了，我就辞职了，然后我就去专门看着他。我那块儿不是没有上下点儿嘛，就是计件工资，自己干多得嘛，干然后我少少得嘛去了之。后，他还嫌我不上班，挣的少花的多，那你他挣的多。确实不干活啊！你在药房，你6、7点上班，然后最主要的你是工过来了，作环境不一样你啊。 9点都没钱呢，好吗？什么叫我9点都不起？我哪儿9点没起了？你本身就9点没起嘛你。老说我9点起不起的干什么呀？你赚了多少钱？我一个月就赚3、4千吧，原本的工作一个月挣多少钱？一个月也是差不多，比你以前高好吗？啊，那还不错确实是，比我以前高。那这跳槽跳的还行啊。那不错。那我工作环境不一样，以前我上班的时候干净，然后还轻松，我也不干体力活儿，对吧？然后我去家具那你以前厂上班了，挣得少那家具什么叫我以前呢？你以前挣的少，能想吃啥吃啥吗？现在挣的多了，生活条件那我以花的不也不一样了吗？那我以前吃不了啥，那我不会不吃，我非得吃。你现在挣的多了，咱俩花的也多呀。而且你现在还瞎花钱。你真的是太能自什么洽了。我就瞎花钱呢？那以前我就上半天班，然后我下班了之后还能和我的不是朋友们一起去购物。不现在可倒好，我一个朋友都没有，购物都没有。这不你自找的吗？你要去看着人，那我不是不放心吗？那不就还是那再你自被别人抢找的吗？走了，我们俩都处7年了，我耽误7年的青春，到最后什么也没得到，我多不上算呢。今儿你俩来这儿是干嘛的，姑娘？你跟我说说，你我就是想和他结婚，今儿是来逼婚的是吧？也不是逼婚，求婚，那16.8万还要不要？不要1分都不能少。那你到底是卡在了16.8万，还是卡在他不愿意和你领证？我也不知道，我也有点儿。我也愿意就是结婚，我这是想先缓一下嘛，哎，那你说个准确的时间，缓多长时间1年半嘛， ？1年半。你确定娶姑娘吗？确定啊。好，停，停，他根本说话就不停顺停下来了啊！不是，这还有另外一个条件呢，16.8万啊，在1年半之后，你有16.8万吗？我不确定。好，来，你说的第二件事儿，他妈妈要同意，1年之后他妈妈能同意吗？我尽力嘛，尽力让他妈妈同意嘛不，。所以你说1年半之后娶她这句话，你觉得能实现吗？他根本就是口头的，他每次都跟我说，以后我娶你，1年之后我娶你，那半年之后娶你，毕竟这不是我自己每次都这样说，能说了算的给我吗画大饼。所以那你要什么？肯定得你要现家里在就娶你是吧？我要现在，那现在没有16.8万，我娶你。那不行，我必须得要16.8万。那我也有姑娘，底线的，我不能说你啥也没有，我都哐嫁给对，你了。你是一个有底线的姑娘我是。个有底另外线的人。一个人，我现在问你啊，另外一个人给你32.8万，你让你别跟他结婚，你同意吗？那得看另外一个人长啥样了。那样啊，那样。啊，其实这样的也没有不行那么爱嘛。这样的不行，得年龄匹配的，这样长得也挺帅的。有底线又有要求，底线是16.8万，要求是你现在跟我结，死局。就那我们所以我解决不了，我来这儿了吗？你把一个死局让我们我给你进去，们解让我们众筹你是让我们众筹吗？我们众筹给你16.8万是吗？众筹给那位男生哎16.8这样万。男生我问你一众筹下啊来也行啊。男生，我问你一下，我们众筹到了16.8万，给到你娶她手里吗，你娶她吗？娶呀，你们俩合伙的，你们俩商量好的。来找我们要3万我现在也没事儿等着我们。我现在也想结婚啊。咱们自己挖了个坑。你看人答应的多痛快。那
所以那时候他妈同不同意没关系，房贷还不还的也不重要了，是吧？最主要的是他现在和以前也不一样了。他咋不一样啊？他以前对我特别好，你看在我上大学的时候，又是去找我，又是照顾我，然后恨不得把饭嚼不两口再喂我嘴里，就总把我累着。然后现在去那儿了之后，他不光不心疼我吧，他还觉得我事儿多，对，还觉得我无理取闹。你现在也乱花钱呢，买一大堆快递，有的拆都不拆，都在那儿堆着，一堆都堆坏了。我现在都攒不了钱了。你得过来乱花吗？不也？什么叫我过来乱花呀？我现在攒钱干什么呀？结婚。他又不和我结婚，我和谁结婚呢？那你攒钱干什么呀？所以我就都花了。我想攒钱呢。所以你还是不想结呀，对吧？自洽了。但是他不想和我结，我才不攒的嘛。我想和你结呀，我不寻思多攒点钱，以后会好点吗？他总说攒钱，1分钱都没攒。那没钱你不也不同意吗？还是我的问题了，你俩现在成我的问题了，我问题多了。哎，小伙子，我真劝你娶她，这日子过得太热闹了，真的，你都没地儿找这么快乐的媳妇儿去。我想娶呀，没钱不同意嘛。我不也努力的攒钱吗？咱签个欠条行吗？欠条也不行，现在欠着，以后欠着，结完婚了之后还欠着。下辈子肯定会还你的嘛。下辈子给我画饼画到下辈子，都不是这辈子的事儿了。早晚会给你的嘛。你俩在一起过日子吗？磨合过吗？我们俩出去旅过游，我们俩5一的时候，然后高速免费嘛。这不是你想去吗？我又没想去啊。你别插话了行吗？能不能听我讲完了再说呀？那我就想在家里躺着嘛，好不容易放一天嘛。每次我一说这件事儿，他就总打岔，就是不让我说完了。那好不容易放一天假，在家里待着多好嘛。那高速免费了，你也想出去？那谁都想出去免费嘛。那都在高速上待着了吗？我想出去玩，然后呢，我带着他，我好心好意带着他。你到车上，我还得开车。你倒是做个攻略，订个酒店呢。他在那儿上车了之后倒头就睡。那最后咱俩好吃的好玩的不也都干了吗？不也挺开心的回来了吗？那是你开心了，赶上你不开车，受累的都是我。我订完了之后，人家还得嫌我说，那我不是不会吗？你会你就多干点嘛，你不都开了吗？我也不会嘛。那你去学呀，我又不是不让他去学，我说你去学去。那家里有一个人会不就好了吗？合着就指望着我了呗。所以你看我就是司机，我给自己花钱。对了，你说的花积蓄买了个车，然后给他当司机了。哎，这就是你自己去哪儿不也方便吗？哎，你不就为了看他好看吗？对呀，这就是你婚后的生活。那我现在看腻了。以前我们俩吵架的时候，我看着他那张脸，我就能和好。他就在家暴我，我就觉得他就在打是亲骂是爱。现在我看着他那张脸，我都想家暴他了。那你和以前不也变了吗？你现在给我买个裤子，我以前120斤，我现在140斤，你还要我按120斤去买，那我都穿不下，最后都浪费了吗？那在我的印象里，你不也变了吗？一直都那么好看。你刚才对他动手是经常这样吗？可不一直这样，偶尔气不过的时候这样。什么经常这样？我天天揍你是咋的？那我不把你揍得鼻青脸肿，你现在还能站在这儿？你以前都没和我喊过好吗？所以姑娘，我最后问你一次，这婚结吗？我想结，还想结是吧？哎，好嘞，16.8万还要吗？来，1分都不能少，1分都不能少。好嘞，那个还有其他的要求吗？什么3斤之类的有吗？3斤，我要5斤。建材啊！5斤是吧？能提就能结。什么时间？什么时间？越快越好了吧？那我还能等几年呢？我等不了几年了。这个事儿就这么多了。姑娘要结婚，彩礼也要，5斤也要。男孩没钱没房，男孩也期待咱们能伸伸手呢。男孩现在就是希望他妈能同意，这反正没钱，还能希望还点房贷，所以怎么办呢？我今天过来吧，还有一件事儿。啥事儿啊？就是想和他求婚嘛，拿了个戒指。怎么？你等会儿，你有16.8万吗？我没有啊，但是我肯定会有的。但我有一颗爱你的心。对呀，而且我这是第一次，我也不会什么华丽的语言。不用华丽的语言，就16.8万。我觉得他可能不要16.8万了。稍等，对，可能不用了。那你能攒够吗？我能攒够。那你以后能对我好吗？能。祝福！哎，不是姑娘，你戴上戒指哈，然后你想一想，
你还要16万8吗？得要啊，我带上我也得要。他刚刚我刚刚都问他了，我说你能攒够吗？他说能。哎，所以就是不是马上要，对吧？可以给他点时间。哦，哎、多久呀？那肯定得等他变丑了之前呗。那变丑了之后谁还要他呀？变丑了之前。哦。哎，那他早晚有一天会丑的呀。他跟你结了婚之后，他肯定会老、啊。那现在先在一起呗，想那么多干什么？以后的事儿尽享美色呗。以后的事儿以后再说。所以你想好了，有可能哎，那个先生，有可能你以后丑了、老了，他就把你一脚踹了。啊，那时候他也老了，他也丑了。都想挺大家都一样吧？那他说的也有道理，没准那时候我老了丑了，我觉得他也挺帅的。根本不需要咱们，但是咱们这样例行，我们走个过场嘛。对，我觉得不需要我们5个人，我们5个人太多余了，我们5个人就是来众筹的。我也觉得我们现在就差点钱。导演们，你们是给我们挖坑的是吗？来，我们先来问问彦祖和小恩。你俩要不要给众筹点啊？哦，我觉得哈，这个姑娘不错，她简直娶回家就是一个活宝。如果说这个男孩真的需要16万8的话，我个人给你凑一点，在我能力的范围之内，就是给你凑这个。这是3万还是3000？3万。哇，3万好不好？哎，你来趟爱情保卫战，彩礼就剩13万8了，剩下的大家一起。对，因为我们俩等着有空了办酒席，挑个好日子，然后叫着大家一起。我觉得是啥吧，就是千金易得，有情郎难寻。所以说我看到你们幸福，我也很幸福。我希望你们幸福的。兄弟，我给你凑6万。我都凑了，你还凑？我再给他，那是我们男人的角度。你看看，你又来了。完了一会儿这6万你们俩打起来了。不是啊，就是我俩出3万，你说不用那么不用出那么多，还得给大家伙留点呢。哥不用那么实在。行，你太实在了。这边3万的彩礼众筹完了啊，接下来看看老师们，要么说话，要么凑钱。我还说话吧。我觉得你还是要首先想办法，就是让你的家里人跟他见一下，不管你家里人喜不喜欢他，这不是16万8的事儿。我觉得首先你要给你自己一个保障，就至少你要让他知道说，你要敢欺负我，那我娘家人是很厉害的。然后第2个点就是，我觉得如果你真的就认准他，我真的就是喜欢他，我就是要嫁给他，你不可能什么都要了，你知道吗？就如果你要这个人，他就是没钱，那你就要这个人；如果你要钱，你别要这个人。如果有同样的，就是有可能也这么帅的人，也能给你这个钱，那你再看看，你没事相相亲也好，干啥都行，再出去看看世界也没关系，因为其实你不想看世界了啊，那你就基于我以上说的嘛，我就说那就带他去认真的去见见你的父母。男生，我觉得咱们首先要提高一下自己的至少赚钱的能力吧，因为未来的话你们肯定开销会越来越多的。然后再加上你这个媳妇儿吧，就是啊，现在女朋友，你这个女朋友吧，她其实属于那种她想要的东西得不到，她是会胡搅蛮缠的。我跟你说，就她是一个这样的性格，而且她认死理，而且非常自洽。就是你跟他去玩逻辑，你玩不明白他，就是你不要以为他现在这么喜欢你，是因为他深思熟虑了之后的结果。我到现在为止，我都不觉得他是一个就是非常理性的状态，他就是在于他的人生，他要玩的尽兴。刚好现在就是他觉得你就是他人生中就是他玩的尽兴最重要的 play 的那一环。他其实他是要有完完全全爱的这种滋养，他才能够过得很快乐的一个人。所以你要想清楚你到底有没有这种滋养他的能力，你再去承担这些东西。然后我觉得也还有一点就是你一定要跟他去见他的父母，这个也很重要，不要去逃避你们现在不愿意面对的东西。真正的我觉得最后还是要落到柴米油盐上。我在这里祝福你们，但是我希望你们能真的走下去。我有钱，但是使用权在我们家领导那儿，让您失望了。但是其实我挺喜欢你的女生。就你这种性格呀，其实真的是可以面对很多一般人不能承受的现实。其实你的压力挺大，你过得其实没你表现出来的那么顺心，但你能够真是发自于内心这种笑，你有一种就刚才文老师说自洽，或者说你有一种在面对挫折时的乐观。但这种乐观的背后到底是盲目的，还是我们能够谨慎的，你要去好好区别。
因为有的时候我们每个人对生活的美好或者动力是来自于我们的内心的这种积极性，这是好的。但是千万不要因为积极性让它掩盖了很多的现实。这个男生的确是没有以前对你好了，因此在你的感官当中，你觉得他没有以前帅了。我并不认为他会有很大的容貌上的变化，只是他对你的那种状态已经没当时那种感受那么美好，你有点太自我了。你描绘出来的所有的幸福是你认为的幸福，而不是别人看到的，或者说他另外那个当事人感受到的。他有的时候在配合你演，就如同他拿出那个戒指来，那枚戒指其实挺轻的，那么轻易的求婚，你却欣然开心的接受，我看起来有点心里难受。如果是你父母看到这一幕的话，我觉得他们会心疼你，说傻姑娘回来吧。因为他们并没有拒绝你回来，他没有说咱们断绝关系啊，你不要回来，没有。他们可能就是在等着女儿能够自己回来，然后都不用说你说我错了，我那一年做法是幼稚，都不需要你说，你回来就行了。他们不会怪你，他们才是真正心疼你的人。你的父母不会怪你的，真的。谁会怪自己的孩子呢？没有，他们只期望你幸福，好吗？好，就这样。4个字形容你啊，姑娘，贪财好色。哎，但他全摆在表面上。对，他就是很真诚的。我告诉你，我必须要嫁你，因为你长得帅，我就看上你的颜值。但是钱我必须得要，我1分不能少。所以，那你说这男生他爱你啥呢？我也不知道，我觉得我也没啥，毕竟我朋友们都说他长得那么帅，然后我长得又不好看，我配不上他之类的。所以你在你们2个人的关系当中是不是自卑的？肯定有吧，要不然我也不能这样。其实我觉得男孩有一句话说的非常的对，他必须要经过你的家人同意才能娶你。姑娘，这男孩其他我不说，就冲他说这句话，我觉得这是一个负责任的男人。当然，如果他拿这个当借口和挡箭牌，内心实则是不想那么快娶你的话，我就另当别论。但是如果他是发自真心的话，我觉得这个男孩是个好男人。因为如果一个男人真的不管3七21，就把你骗到手了，丝毫不考虑你的家庭的话，这个男人是自私的。但是他不希望你和家庭决裂，所以我恰恰觉得你们这个婚还真不能结。如果当你这段婚姻是不被祝福的，你未来的婚姻之路也不会幸福的。我不是咒你，未来你会觉得你付出了你倾其所有对这个男人，一旦他做一点点让你不舒服的事儿，你就会觉得你亏了，你受委屈，所以你不会幸福的。你肯定希望自己的婚姻能够幸福吧？你肯定希望你们2个人能够白头到老吧？我肯定希望啊，对，我肯定希望和他所以白头到老。你想要让你的婚姻是能够在一个正常的轨道上前进的话，请你回去和自己的父母和解。你们可以通过你们2个人在一起这些年的感情，以及你们很实实在在2个人共同努力对未来的计划，让你爸爸妈妈去认可他。但是违背父母意愿强行在一起的婚姻，对你们2个人都没有好处。他背负不起你的人生，你也拖不起这些。从表面来看啊，其实你们俩状态还挺好的，属于那种吵不散的，哎，打也打不走的啊。就如果说要给你们的爱加上一个期限，那就是在他变丑之前。对。但是其实从更深的层次来看啊，是有看到你可能在用现在这种状态，包括是乐天也好，或者自洽也好，来去抵御当下的苦涩。但是这个是很耗心力的。我现在感觉我挺累的。是，如果从更深的角度去看，如果再给这份爱一个期限，那就是在你心力耗尽之前。所以男生这儿啊，咱真的要做出一点实际的行动和努力了。确实空头支票说太多了，然后其实人也愿意信，
其实哪怕他知道你是画饼，其实你给他画饼的时候，他也是高兴的。但咱也不能，毕竟他还愿意给我画饼，我当然高兴了。是，但咱也不能一直画，这个画的大一点，他稍微也掰下来点，给他点吃啊。比如说，你看，你说想再过个1年半，对吧？攒点钱，还点房贷，能不能再建立一个账户？账户放在你那儿也行，这个账户就叫彩礼账户。每个月还房贷的时候，能不能稍微适当的往这个彩礼账户里面也存一点？这样其实就把你的努力把这个饼给具象化了，女方的感受也会好很多。这是其中的一个小的点。再包括你们两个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的生活中再想一些，什么样的饼可以具象化一点，落地一点点。真的不要等到他有一天心力耗尽了。姑娘，我觉得没有比你爸妈更了解你的人了。他们之所以跟你闹得这么僵，他们就是在等你刹车。刚才你在整个台上这个表现，我们都觉得很欢乐哈，我相信你也一定很欢乐。但是你给我们留下最初的印象就是你太容易冲昏头脑了，你的思维太跳跃了，太容易脱轨了，头脑一热想干嘛就冲出去了，而且一时半会儿缓不回来。我确实是这样的人，就是他们网上说的为爱冲锋的勇士吧。我觉得我也算是勇士。你不叫勇士，你这个词放在自己身上，除了给自己鼓励以外，你什么都得不到。我再问你一个问题，16万8你要到手里，你要做什么？那我肯定是为了以后我们俩生活的更好。也就是说，16万8对于你来说是这个家庭的启动金，对吗？对。那为什么他到那个时候可以成为家庭的启动金？在攒的过程当中，你明明知道他没有这个能力这么快的按照你规定的时间之内拿到这笔钱，你不愿意和他一起攒，反而一鼓作气把自己所有的钱都花光了。姑娘，婚姻是合作，不是赌气。如果你要给你的家庭一个合作，你自己本身也要给他铺基石的。如果你真的是想启动一段人生新的旅程的话，请你对每一个环节都负责。你爸你妈叫你刹的那个车，就是在等待你以一个冷静、理性且认真、尊重的态度，去和他们谈你人生在这一刻最重大的选择。他们不是在跟你赌气，他们是在等着你长大。那你俩待会儿出来的话，就一个条件，就是2026年要是能结婚的话就出来，结不了的话，待会儿你们俩就别出来啊。来，接下来我们交换一下位置，你们俩坐那儿歇会儿。来，我们换上第二组嘉宾。本期第二对情感嘉宾，彦祖33岁，来自河北，房产销售；小恩30岁，来自河南，酒水销售。他们遇到了怎样的感情问题呢？你们的感情有哪些问题？他变了，变得现实了，物质了。之前我俩规划好的结婚，现在不算数了。他就是飘了。他不思进取，每天就知道盯着我，也不尊重我的感受，他给不了我想要的生活。你觉得结婚的标准是什么？彼此了解，工作收入稳定，生活最重要就是安稳啊。但他现在不这么想了，开始嫌弃我了。我觉得两个人要相互理解，相互支持，最起码要有上进心，不能安于现状吧。但是他没有，我觉得我们两个现在不适合结婚。你俩真够热心的，自己结婚的事儿没整明白呢，还给别人众筹去。你俩是男生着急要结婚，女生现在不想结是吧？对。哎，跟他们俩正好反过来了哈。你们两个人说说吧，谈恋爱多久了？2年多。谁要来的今儿？是我要来，老师。你咋了？你要来？因为他现在变得物质，变得现实了。每次我谈到结婚，他总是逃避这个问题。后来告诉我说给不了他想要的，那啥意思啊？那不就是变心外边有人了吗？帮他缓了吗？不就这意思吗？这是诽谤。你有啥证据这么说？有一次我给他打电话，是一个男的接的，听那个声音50多岁。我问你是谁，后来人直接就给挂了，我再打电话就不接了。之后我问他同事，他同事说，他跟别人去吃饭去了，告诉我在哪儿。后来我就去了，去了之后我在那个包厢外边盯了有5、6分钟吧，他们在里边推杯换盏，有说有笑的，而且他还给那男的夹菜，还勾肩搭背的。我当时特别生气，一脚就把门给踹开了。老师，他诽谤我，什么叫做勾肩搭背的？事情是这样的，当时我请吃饭的是我的一个客户。他是一个很大的客户，提成也提成不少。然后当时吃饭的时候是3个人，还有我一个同事也在，我们3个人在那吃饭。你说我做酒水销售的，我好不容易求爷爷告奶奶把人家给约出来了，他倒好，一脚
把我单子给踹没了。那他说你之前勾肩搭背那事儿，勾肩搭背的这个事儿，人家说，哎呀，小李啊，你好好干啊，你可以的。人家是鼓励我，人家是拍了拍我肩膀。那是我看见，我要是没看见呢，我要是没看见呢，纯纯是他臆想。那叫臆想。我是个男人，我更了解男人。男的是怎么就这么拍拍肩膀，还是怎么样？对，我看见的就是拍下肩膀，但是他之前做了什么，那谁知道呀？就拍拍我肩膀。这个客户，我求爷爷告奶奶，好不容易把人家给约出来的。那他说那男的接你电话是什么意思？不是接我电话，是我接完电话之后，人家都说挂了，现在在吃饭呢，接电话扫兴，然后我就给他电话挂了，正聊在兴头上，合同马上要签了，他不停的打电话，不停的打电话。那我不是担心你吗？不是在乎你吗？那你也不能通过我们共同的朋友去找我呀，我什么工作性质你不知道吗？那别人我咋不找呀？为啥找你啊？那你是我媳妇儿对不对？这个不假哦，我是不是现在每天下班回去之后，我的手机他随便查，这还不满意？之前我们两个刚到北京的时候，我们两个住地下室，一个盒饭2个人吃，那个时候多穷啊！现在好不容易在北京站稳脚跟了，我想让我们两个的生活过得好点，但是他就是各种不理解。那是我不理解吗？我还要咋理解啊？再理解媳妇都没了。你现在对他的工作是不满意的，对呀，而且这种工作特别危险呀。怎么就危险了？我在这个行业里面干了2年多啊，里面什么东西我不知道。我现在熬到公司销冠的位置，你以为我是白熬的吗？你再知道你也是个女的，我是男的，我了解男人。老师他说他是男的，他现在在他公司待了5、6年，现在还只是一个小小的销售员，整天在他公司里面做烂好人。我记得有一次啊，新来一个同事说，哥，你能不能借我1000块钱？哦，我没有钱吃饭了。他倒好，他直接把钱给人家了。到现在也没还。那我借人钱就借了，怎么了？我刚来北京那也什么都没有，也是周围的哥们朋友帮助我。那人没有，我就借个人了，人有的不就给我了吗？所以你觉得他在单位不上进是吗？对，他特别不上进，就是他公司啊，有什么事都找他，他也不是领导，保洁阿姨有困难都找他。人缘好啊，证明他不是人缘好，他是烂好人。如果说有新来的同事啊，缺钱给钱，缺业绩给业绩，他就是一个烂好人。他那来新人了，那我带带他，那有毛病吗？你又不是领导，为什么给你带？我待5、6年呢，我就带人家在我手下一声声哥叫着，那我对不对？我刚来北京那么难，我能体会到，我多帮帮人能咋着了呀？那是女同事啊，还是男同事？男同事，一个小兄弟。那也就是说，你主动把自己的业绩让给别人是吗？对。那不相当于放弃了升职的机会吗？不是老师，他有业绩了，我也有业绩一样的。你的业绩是什么业绩？你的业绩动不动送人，我的业绩都是抢过来的。还有一次，老师他们领导说让他出去工作1年，然后回来之后就可以升职加薪，工资也可以翻一番，经理的位置就是他的，然后又让给别人了。我能去吗？我敢去吗？现在咱俩情况这么危险啊，分开1年，那家都散了。等我再回来，头顶一片大草原，我敢去吗？你怎么说话的？你看到什么了？你都这么诽谤我？那是诽谤吗？我是男人。如果说你但凡上进一点，我用得着狗求爷爷告奶奶的四处拼搏，到处找客户。我刚来北京的时候，我发传单，风里来雨里去了，那个时候多难呢。我去了，我担心受怕的啊！我想着你，我去不去干啥呀？有那钱我不挣呗，我为了这个家我就放弃了。除了跟这男同事吃饭，还有什么事儿是让你觉得心里鸡了个疙瘩？我怎么感觉你好像是抓着什么实质的事儿了呢？老师，他这纯纯是他的臆想。我每天去哪儿，我干什么，我恨不得就是1分钟给他发800条微信，就这他还是不放心我。那是臆想吗？你跟那男的吃饭，那50多岁一个老头子，那是臆想吗？我都已经够来气了，那我还要咋想？那是我看到的，我没看到的呢。行，女生，你现在对男生有啥不满意的地方吗？一个是就是你觉得他不上进，还有什么吗？还有老师，他跟他朋友一块出去喝酒吃饭，10次但有9次都是他买单。你想想，如果说大家都是同事啊，人情世故这方面的我也懂，但是他只有人情没有世故，他只能请别人，别人就是基本上都不会请他。还有一次，我下班很晚，10点多下班回去了，我发现他跟他朋友在房间里面吃饭，那啤酒瓶子那什么抖得一片狼藉啊，然后喝的是4仰8叉的。然后晚上起来我上厕所的时候，我发现厕所里面有个男的在那儿吐的一片。你说我一个女孩，我怎么上厕所？我怎么洗漱？当时你知道哈，我的头都是懵的。
那你不收拾，到那会儿我收拾呗。再说了，人从卫生间那个人失恋了，心情不好，我们哥几个安慰安慰，能咋得了呀？老师，你家失恋跟他有什么关系？而且你这个朋友跟你关系也不是很好，他才来那么几天，又是请人家喝酒，喝完酒之后啊，老师，第二天那朋友之间我不得打好关系吗？他又请人家去 KTV 了，花了2000多块钱，这就是你烂好人。我为了以后我不得把周围打好关系吗？女人头发见识短就是。哎，先生，我问你一下啊，啊，你对于他做这个工作这么不满意？以前我挺放心的，后来就是发生这些事儿，我就不满意了。就发生这件事儿是吧？对，刚才有时候说电话打就不通了，要不就是我们吃饭的时候，就有男人给他打电话，要不就是手机微信来信息了啊，滋滋就走了。是整个这个环境里面接触的人，还是说整个你觉得你自己女朋友有变化？比如说她的穿衣变化挺大的，打扮，爱打扮了，爱化妆了，而且比我都忙。你收入多少，我收入到多少，你怎么跟我比啊？你再忙也有时间接电话吧？那电话说挂就挂。那他除了这个，比如说穿衣打扮有变化了啊，就爱打扮了，他的消费啊什么的，就那化妆品，家里边那箱子里边衣服、化妆品没开封的多了，那还买呢。现在都用大牌的，1000、2000一花，眼都不眨。那人家挣的多了，人家你再挣的多也不能钱这么花呀。那当初那会儿他也说，那会儿多难呀，在北京一盒饭2个人吃，住地下室，那苦日子忘了。老师，这个地方我要解释一下哈。因为我现在跟刚到北京的时候是不一样的。我刚到北京的时候，我只是发传单，就是风里来雨里去的啊，我不用打扮，我也不用收拾，我随便一件衣服我穿身上，我出去我就可以把这个传单给发出去。现在我所有的客户都是比较高端的群体，如果说我打扮的邋里邋遢的啊，我穿一个大睡衣，穿个20、30块钱的衣服，人家客户怎么信任我？怎么从我这里下单？咱那做生意就得靠牺牲美貌呗，有那这个钱不什么叫做牺牲美貌？我这是靠实力的。我才来北京2年，我刚从一个小发传单的，我现在干到公司销冠。你每个月的收入多少？4万块钱左右，就最低。哦，最低呀。对，因为他一个月挣多少？7000多。7000多，加上提成1万多块钱。你俩这个吵要结婚什么？你们对未来的规划，未来是要在北京生活吗？对，我是想着是在北京这边生活的，因为按照我们2个收入，完全是可以在北京这边站稳脚跟的，而他就不行。我比较喜欢安稳、简简单单的。你想去哪？我想在老家买套房子，然后后来之后，他非得说在北京买个胳肢窝，我说在老家买套房子，写上他的名字，然后1/3他出，2/3我出，也是一笔财富呀。啊，他也死活就不乐意。老师，他这就是在找冤种。你看哈。他老家那么远，我们又不去他老家生活，在他老家买个房子，写我名字又有什么用？所以你是希望在北京买套房子？对，你俩现在是卡在哪儿了呢？我们之间的问题有好多小摩擦，就包括就是之前我开了一个美甲店，亏了5万块钱，他就每天阴阳我，说我有钱乱花啊，那什么人傻钱多。他不经营，他朋友每天吃吃喝喝也不打理，最后赔了。那钱是大风刮的呀，说扔就扔，你那叫经营？那是花的我的钱，你又没有，他也没掏1毛钱。那你的我那不都是咱们的钱吗？还分得这么清？今儿来我们节目需要我们怎么帮你？来，男生你先说。老师，我现在就是喜欢安安稳稳，然后我想结婚，但是我不知道他心里的想法。安安稳稳在哪儿？安安稳稳在北京嘛，我们现在先租房子住，然后从老家买一套房子，然后全款付。但是我现在不知道他的想法。你想结婚什么时候结？就是都可以，都可以啊。老师，你给我个建议。彩礼什么的谈了吗？谈了，都可以，这个没问题，都没问题哈。对，小恩啊，你有结婚的打算吗？之前刚在一起的时候有的，现在我觉得我们不适合结婚。没有了，对吧？对。那你是要分手吗？对，我要跟他分手。他做了什么让你分手的决定呢？最重要的就是房子问题，我们2个谈到结婚的问题，就是这个房子的事怎么着都谈不拢。他非说要在老家买。那你在北京买房子啊，首付高，月供高，到那会儿事业再不好了啊，一屁股贷款怎么办呀？想过这些事儿吗？不用问了，待会儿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你们2个人的事儿啊，到底是一个要结，一个要分，这该怎么办？我们先来听听今天同样来求助的我们的小鹏和小李。我觉得吧，姐都说了在北京买，你就在北京买呗，你都想结婚了。我觉得姐不错。我觉得吧，他能给我出3万，以后的酒水我肯定找他。你看，行，你们结婚酒水找我。你还惦记那3万呢？你真的来节目组众筹的呀？
来吧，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啊。大哥，就是我觉得这个姐姐她不爱你了，她只是不太好意思说出来。为什么？因为有一种女人，她就是那种可以同苦，但是不能共甘。她觉得我能够吃苦，我能够搬砖，我能够扛起就是生活中的风风雨雨，但是在这个过程之后，我一定要实现我自己的大女主道路，我一定要过上我想过的人生，而且她的人生会有一种坚定的配得感。就她对于自己内心的状态是，我是陪着你一起吃苦走出来的，所以在情义上，她觉得她对得起你。那么在她自己现在目前的人生的道路上，她觉得我好不容易凭我自己，我到了人生的下一个阶段，我现在还算是财务自由，我能够去享受生活，所以她不愿意再回去过之前的那种苦日子。这个咱也能理解，因为人的认知是往前走的，每个人都是往前走的。还有讲现实一点，就是咱现在确实就是1个月的收入人家1/4，而且还有一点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姐姐有一点就是什么呢？就我觉得她其实没有那么爱你的原因，是因为其实她忘记了你也陪她同样吃过苦，你也是陪她从她什么都不是一个草根，然后走到现在今天这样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女人就是她有她够狠厉的一面，但是她没有把她真的内心最柔软的那一面，我觉得来抛向你，因为她不结婚的理由居然是说一个房子谈不拢。所以我觉得这段感情更爱的那个人是你，大哥。姐姐，我真的是希望你往后顺风顺水，一切都好啊。但是如果有一天不能够保证每一年你都有这样的收入在，但这个男的他也是陪你平地起高楼的，我觉得你要去更多的同理心他一点，因为本身他是一个男人，他有他的自尊心，他有说我能够给到你的所有我去给，就其实他能把他一辈子交付给你，我觉得在一个你们本来同一起跑线，现在他低于你的一个情况之下，我觉得这是他最大的诚意了。我觉得他现在拿出他的所有了，如果你真的不爱他，现在你就跟他说我不爱你了，咱别掰扯了，不要再拿一套房来当借口。认知不一样可以远走，可以高飞，但是不要以爱的名义再继续拴着这个人，让他一直在那个位置上那么难受。谈钱伤感情，谈婚见三观。刚才谈的钱好赤裸裸呀，女生4倍于男朋友的这个收入，就意味着说，其实你的事业里已经没有他了。你虽然在说我们曾经一起在地下室吃1盒饭，但是分明你这里透露的责怪。你现在是什么样子，而我现在成了什么样子，成长不同步，而且未来也没有达成共识。最核心的就是因为信任也动摇了。如果从你们讲的事情来看的话，男生更重情，他可以因为感情他放弃升职的机会，同样的选择摆在你面前，你一定选择的是升职。对，因为我觉得贫贱夫妻百事哀，他不上进，我不能不上进。所以你把这理解为上进，对，但是在他那里叫重情重义，就如同他能把业绩让给自己的下属，因为可能那一份业绩在于下属来说是有没有这份饭碗的一件事儿，对不对？试用期可能过不去嘛，他帮人的，但在你看来完全不能理解。对，所以貌似那个房子买在哪儿是一个好像可谈的事情，但实则反映的是你们心已经不在一起了。你觉得一个男客户能够接我电话或者干涉我的私生活是合理的，因为你可以为那个晋升之路妥协所有东西，但他认为这不可以。老师，我的晋升之路我是有底线了，我从来没有说跟客户干一些不该干的事情。对，这就是底线原则在哪里？你们俩的底线不一样，我没有说你的底线低，只是对比掉他来说低于他。两个人在一起是要共同达成一致的，这一点达成不了一致，你们的三观已经出现问题了。所以说有一个现实是说，兄弟，所有的事情都会在变的，只不过是有的会变好，有的会变差，或者说方向会变，但能不能走在一起，就看我们变得是否是同频共振的。显然不是，那就赶紧放开彼此吧。这姑娘你根本娶不起啊，你想啥呢？我不是为了他放弃晋升的机会了吗？为了他放弃？不，你是为了你自己放弃的，因为你害怕走了之后，你媳妇儿就跑了。你的人生状态是小满即富足，但是你的女朋友的人生状态小满是不知足的。
他的目标可能会更远大一些。他跟你在分享那一盒盒饭的时候，你想到的是幸福，他想到的是这样的日子我绝不能再过。所以你们两个人在同时吃那一盒盒饭的时候，你们的目标不同，只是恰巧你们在人生的这一段路上相遇了。但是在这一趟车上，有人会早下车，有人还没到终点站呢。人生所求不同，那么就会分道扬镳。你可以找一个能够接受你在老家买房子的女人，她嫁的绝对不是那个去老家买房子的人。所以很简单，挣4万的眼界，它绝对不一样。他接触的那个层面和那些人事也绝对不一样，他会看到更大的世界，他挣4万的欲望就绝对不止这个数。所以我说你娶不起他，因为你们俩就算结了婚，你们也会发生无数的争执。所以我觉得好合好散挺好的。看起来就很像是那种适合走一段路的，可能只有在人生的某个旅程，两个人恰好遇到了一起，然后一起扶持。但是我也想说，一起相互扶持能走到今天也真的很不容易。就是我换一个角度看，其实都能看到你们双方都还是有情有义的。因为女方其实完全可以更绝一些，我就要在北京，你要么跟我一起买房，要么就自己走。但可能她从来没有说过这么狠的话，或者她可能没有真的想要这么干，她还是一直在跟你沟通，想劝你，或者想说服你跟她一起留下来，是吗？对，老师你是啊说的，我就是想着让他一起在北京买个房子，没有其他问题，就这个。然后像男同胞啊，这个收入呢，咱正常花其实也够。但是其实我很想用我的语言，哪怕我说的狠一些，哪怕今天让你不高兴了，能刺激你，你能真的去赚更多，我觉得也挺好。就是你如果假设你也赚4万，老家和北京都买嘛，我相信到那个时候，可能女方也愿意支持。我也可以再换一个角度去理解你，是不是回老家买房了，后面可以安安心心的把她也带回老家，两个人在老家可能生活环境也没那么复杂了，你可能也能安心很多，两个人过两个人幸福的小日子。是，要是在北京买的话，压力大呀，而且不确定的性的因素太多了，就我漂泊怕了，就喜欢安稳了，吃苦吃够了，漂泊怕了，然后也不想生活在复杂的环境里，不想那么大压力，然后更不想让自己的老婆可能为了赚钱还要去跟别人喝酒或者干嘛。其实你也是心疼你老婆的，但是有些时候你也把你的担心担忧表现得过于极端了，所以你们两个在某些观念上已经不匹配了。房子这件事情它只是个表面问题，它其实已经反映出了很多观念上的不一致。我希望你们能够透过这个问题去把那些点找出来，一个一个去聊一聊，如果能够接受再在一起，如果实在不能接受，继续一起可以磨合，但确实会痛苦。我觉得啊，不是房子谈不拢，是你们对于未来谈不拢。他刚才说了一句话，我太了解男人了。他认为以你们的工作能力，以你们的学识背景，在这个城市当中能赚到4万，你一定付出的远不是单纯只有努力而已。是，不是说你是这样，而是在他看到的生活当中，他的周围一定有人是这样的。是老师，他是在用他看到的事实去套用了你，所以他不是猜测，他只是害怕。婚姻其实如果能够有一个好的结果，不是说两个人一定要齐头并进一起向前冲，他还可以有一个很好的分工，谁能主外谁主外，谁能主内谁主内。而且随着行业发展或者各自的这种起起伏伏，我们可以随时去做调整，这叫配合。没有人一直都走上坡路，走下坡路的时候怎么办？只要你不放弃努力，你能不能替换上？就是你走得出去，你能不能回得来？这才是一个很好的良性的婚姻可以向前走的一种模式，叫打配合。所以你认为给他的所有那种评价，说你不上进了怎么样了，那是你的评判标准，你在找战友。你就是一个单纯的要买一个房吗？绝对不是，因为你在你现在交往的这个层面上，你看到你向往的生活已经越来越具体了，绝对不是一个房子就能表述得了全部的。所以很坦诚的去告诉他你心里的欲望，这是你们打开沟通的第一步。做好你们现在的分工，这是你们能继续往前走的第2步。至于能走多远，
取决于你们对于未来设计能不能达成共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请我们今天的两组嘉宾回到门后啊，你们考虑一下，你们待会儿要怎么选择？那在开门之前呢，要提醒一下正在收看我们节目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的视频号，并且添加关注。每天晚上的8点到10点，我们会开直播，我们的情感导师都会在线帮您答疑解惑，欢迎大家和我们连麦。好，那接下来我们一起来揭晓结果，来看看我们第一组嘉宾是否会出来呢？3、2、1，请开门。有啥收获啊？你那么开心啊？不是众筹了吗？我们钱解决了，然后我就等着回家见我父母了。我们废话不多说了，你们都众筹了吗？刚才我没有，没筹吧？就那一对儿。哦，那儿筹了哈。行吧。接下来我们美好发生怎能不看？一起进入真情时刻，来吧，抱抱吧，戒指都戴完了。好啦，请亮灯。回家抱吧，哎呀，回家抱吧啊！祝你们幸福啊！真的，结了婚的时候记得打电话告诉我们一声，好不好？谢谢老师。哎，好，早生贵子，来。那有情感困惑的朋友呢，大家可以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公众号、视频号去联系我们就可以了。记着，我们不收取任何的报名费，小心被骗。好了，我们接下来一起来开门看答案。3、2、1，请开门。唉，猜到了。希望这对他们2个人来说是一个好的开始。不管怎么样，找一个适合自己的、跟自己同频共振的爱人，可能婚姻才会更加的幸福。非常感谢收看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我们下期再见。